真的没有想到啊，跨年会发生踩死人的这个意外。不过回到台湾来，昨天跨年重头戏，大家都在期待的101烟火，今年以爱惜台湾为主题，总长218秒，充满了缤纷立体层次以及几何的图形。音乐烟火是以4季为概念，巧妙结合台湾民谣，象征东西合璧。而烟火开始之前的，则是由原住民吟唱来带领大家倒数，现场传出很多惊呼的声音。5、4、放一起，跟着我们倒数，1、新年快乐！由原住民吟唱开场，带领民众最后倒数，重头戏101烟火正式登场。我们先来看到我们101的烟火，立体的一个层次，多元的几何图形。我们的第一幕是春季，维瓦第4季之春，我们用金、黄、红色为主调，揭开我们烟火的序幕。今年101烟火以爱惜台湾为主题，总长218秒，共23000发的规模，600公尺尖塔释放，以缤纷色彩和前卫的几何图形为主要特色。烟火音乐以意大利音乐家维瓦蒂的乐曲《4季》为主，巧妙串联，包括思想起、采茶歌等台湾民谣，中西合并，民众看了惊呼连连。哇，太壮观了！现场的朋友，通通拿起手机在拍101耶！他们不正口袋了哇！和往年的烟火不同，今年以4季为设计概念，分成春夏秋冬4个段落，不同的季节有不同的色调，象征回顾过去1年，展望新的未来。各位，哇，旋转的，过了夏季之后，紧接着是秋季登场啦。觉得今年的比较没那么抢眼，对，但是还是很漂亮，就是它的旁边的那个在转还是很漂亮，比较朴实的感觉，就是它的比较没有那么花俏。对。哦，这比较不像那个101在爆炸，这个比较有美感。烟火秀结束后，再度以原住民吟唱的歌声结尾，歌词以欢迎为主要含义，象征一间全新2015年，期许新的一年有好兆头。记者台北采访报道。